它是恐龙界的坦克车，是肩披长刺的史前巨兽。今天大魔王带你阅遍远古洪荒，一览史前岁月，认识这个连食肉牛龙都不敢吃的恐龙——爱德蒙盾甲龙。爱德蒙盾甲龙属名 Edmontonia， 作为甲龙类恐龙的一属属于节节龙科，体长 6.6 米，体重2吨的它，并没有像甲龙那样有着长达50千克的尾锤，身高2米，和雕齿兽的个子有的一拼。区别的是，雕齿兽则是像背着厚重的龟壳，看起来比较圆润，而爱德蒙盾甲龙肩膀长有更多的巨大的刺和角，凹凸不平，身体背部外侧有护身的鳞甲，头部更窄，身上的鳞甲不像其他的甲龙那样沉重，头骨的后侧也没有骨质的角。爱德蒙盾甲龙的四肢粗壮，行动速度缓慢，它们的肩部的肌肉强壮，这表明爱德蒙盾甲龙通过上下或者前后摇摆肩部，通过观察它的牙齿较为细小，呈扁平的叶状，边缘有锯齿。由此可以推测爱德蒙盾甲龙主要的食物是低矮柔软的植物。想象一下，它们在炎热的白垩纪头顶烈日活动缓慢的行走，它们的体内的温度肯定会不断的升高，如果高温的血液进入大脑，很容易导致中暑、昏厥甚至死亡。那么爱德蒙盾甲龙该如何自处这个古生物学家使用医院中的 CT 对爱德蒙盾甲龙头骨化石进行了扫描，惊奇的发现说，原来它的鼻腔通道并非直线型，而是蜿蜒曲折的。古生物学家威特莫教授采用了计算流体动力学建模，揭开了其中的奥秘。当空气在如此蜿蜒曲折的鼻腔通道中经过的时候空气本身的温度会上升 2.2 度，这 2.2 度呢，正是来自于鼻腔通道周围丰富的血管。如果再考虑到通道内水汽可以进一步的吸收血管的热量，爱德蒙盾甲龙鼻腔的这个降温作用会更加的明显。要知道，因为鼻腔降温之后的血液是流向大脑的，所以爱德蒙盾甲龙大脑能够保持足够的凉爽，防止体温过高。看来这是个头戴空调的史前巨龙在解决了高温对身体的威胁之后呢，那如果面对来自食肉恐龙的觊觎，爱德蒙盾甲龙又该怎么办呢？7000万年前的白垩纪，爱德蒙盾甲龙在悠闲地吃着低矮的植物，其中与之相处的就不乏有大型的长颈巨龙，也在啃食高处的叶子。这个时候8米长的食肉牛龙出现了，头顶2个尖角，它堪称恐龙界的牛魔王当他看到觅食的爱德蒙盾甲龙时，饥饿让牛魔王冲昏头脑，我要干他，毫不犹豫就向对方发起了攻击。比起掠食者的迫不可待，被捕食者显得非常淡定，对攻击者一个侧击，肩膀上的犄角瞬间划到了食肉牛龙的头。最后比起填饱肚子，那肯定命是最重要的食肉牛龙选择了识时务者为俊杰，只好悻悻离去。到了冬天，爱德蒙盾甲龙依旧在努力觅食，一不小心翻了过去，四脚朝天，叫声吸引了正在找寻猎物的伤齿龙，也惊醒沉睡的魔鬼龙。一代钢甲勇士沦落至此前有伤齿龙围攻堵截，后有魔鬼龙蓄势待发三方焦灼在一起。俗话说鹬蚌相争，渔翁得利爱德蒙盾甲龙一个漂亮的甩尾，魔鬼龙的头部被打到，与此同时它的四肢也终于着地了。再给欺负自己的来个补刀，即使强大如魔鬼龙，也只能拖着受伤的残躯灰溜溜的溜了。因此爱德蒙盾甲龙依靠着出色的自卫能力，成功的在充满杀戮的世界安然存活。不禁感叹甲龙潜匿隐苍波，且与长颈时之过。一朝恶兽突击时，尖动为甩震山河。